前2天收到来自我们香港粉丝的私信，说舅毛师傅在我们这边住的地方都是比较窄小，能否帮我做一个小茶盘？也老喜欢你雕刻的牛的样子的，所以我也要雕刻一个。由于后期使用担心铜片弄丢，所以做个无铜片的隐藏式排水口就行了，而且要做无漆无蜡，原木更加有质感。好的，这就给你安排一个。